新的蒸发器，一会儿就给它换上，看看焊接吧。焊接一般呢，这个地方焊接的比较多，然后这一根管啊焊了一点点，这个又焊的多，这个焊的少的以后保不准就可能漏。现在质量就这么个样，全新的蒸发器片。新片来的时候是保着压力的，一会儿看看出不出气儿。如果出气儿的话，就说明这个片不漏。新的也不是万无一失的呀。这个地方拿东西一顶就知道了。首先把电负热管给它安上，因为这个蒸发器片来的时候是不带电负热管的。这个电负热管用的原先的。刚才放气了，里边压力正常，新的片不漏。蒸发器片也特别好安呐，一共就4个螺丝，这个地方一个，这个地方一个。这面这个地方一个，上面一个，4个螺丝固定上就可以了。下面开始安装电脑板。外壳装好以后，这台内漏的海尔统帅空调就维修完毕了。这样以后肯定就用得住了。换了个新的蒸发器，起码用3年没有任何问题。这台机器连打压带换蒸发器修了2、3天，所以说300块钱回收的，到时候卖1000块钱也不挣什么钱，还得包安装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